母兄，母兄你在哪儿？你在哪儿？母兄，母兄，母兄，够了。和三弟平时不听军令，擅离职守也就罢了，可是你们不敢来这里。这里都是为了帝国的天照计划从整个华北调来的军备储藏，我大日本帝国的战略大计，我两个月的全部心血都被你们毁于一旦。大哥，我们真的不知道。住口！你们竟然为了愚蠢的复仇计划把帝国的天照计划给耽误了。敢走漏半点风声，格杀勿论。嗨，春子，Ha ha ha!